至于王菲继北京复出演唱会之后，我现在移师上海继续开唱。而酷酷天后她在头上是大做文章，除了灭绝师太般的白色头套再现，现在还有彩色羽毛头和冰雕造型头，我们带您看看。王菲复出演唱会第二站到了上海。演唱会没有太大改变，王菲还是一样酷，除了唱歌之外，全场只说一句谢谢。造型部分除了褒贬不一的白色圆帽再现，小露美背，还多了羽毛头和冰雕头的新造型。此外还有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演唱会结尾大荧幕出现白色莲花，王菲为上海大火遇难者演唱心经。演唱会座无虚席，但王菲最近除了忙一台演唱会之外，还忙着写微博。最近王菲说自己在家排行老三，两个女儿是她的姐姐，没想到李亚鹏回复时以小三童鞋来称呼王菲。大陆人都知道小三指的是第三者，于是王菲回他，请问你知道小三和老三的区别吗？代表全家瞪死你。还说今晚要罚跪遥控器，换一台揍一顿。李亚鹏是否真的因为讲错话被罚不得而知，而王菲一天更新好几次的微博，则成了粉丝了解这位酷酷天后另一面的唯一途径。中天新闻李静综合报道。